林开头。对对对，叫什么加鹏的这么备注的。不要相信了，这种很长的这种全是诈骗的。他几年前护照确实丢失过的。嗯。那么那天接到这个四川四川成都户籍科的民警的电话，说你这个护照怎么样了？丢失了？是的。那么护照的信息上面有你的信息啊，你是些这个洗钱诈骗啊这种了。他信以为真呢。他把我身份证号报出来，当时我护照的确掉了。见小林有点犹豫，反诈队员告诉他，对方的操作违背了公安机关办案的流程。公检法不会在电话里面办案的，也不会在短信通知你什么什么的。对，然后我说他要视频的话，叫我微信，我说那只能微信，他说没有微信，他说因为是警察，不能够用微信通话。我说那不能的话就没有东西了。他说他就这么瞎子这个准部。不要相信他的什么。然后有什么 QQ， 我说我从来不用 QQ。提到钱呢、转账啊，对，都不要相信啊！我就等他说钱这个事情，他就没跟我讲了。后面我跟你说，他会一步一步的让你什么银行卡号啊，什么东西，他会跟你说的。小林说，按照对方的指示，下载了一个视频云会议软件，还注册了账号。他最担心的是银行卡里的钱。25-6万，然后他不会把我那个钱骗了吧？不会。现在不会，你不要相信他后面的任何操作。你们当时不给我打电话，我可能还要听他半天忽悠我，累死了。半个小时我已经很不耐烦了，我很不耐烦的时候，他连你这个事情还处不处理了。后面的过了一会儿，你们给我打电话过来，半个小时过去了，太累了。好在反诈队员及时赶到，小林说，不然还真有可能被对方忽悠了。转与不转是一念之间嘛，现在不需要到 ATM 机的，手机上都可以操作的呀。1881黄金眼记者报道。